公主殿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王爷，你儿子林峰与我有婚约在身，却行禽兽之事，欲轻薄我表妹，请王爷给个说法。王爷，请您为我做主。世子说要进我房间借一本诗经，没想到他突然把我困在床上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畜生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他们为什么会把我当成了世子？原来是这样，这么说来，真的世子已经遇害了，我成了替身，还真是狗血啊！这绝对是一场阴谋。好啊，老子就将错就错。父王，这分明是栽赃嫁祸，否则哪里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？长乐公主半夜不睡觉，就为了查自己表妹的房。儿子开窍了。按照以往，他只要做了亏心事，早就慌得发抖。此刻竟如此冷静，看来有猫腻。林峰，你还想狡辩？这是我亲眼所见。难道我表妹会拿自己的清白来诬陷你不成？表姐，算了吧，都是我的错。错的是他林峰，今日我一定要为你讨回公道。还有婚约之事，请王爷立刻解除。我儿虽然纨绔了点，但还不至于如此荒唐。至于婚约，王爷，你真的要包庇这个狂徒？公主，这里是镇北王府，你最好放尊重点。是否包庇，真相还有待调查。这个便宜老八分明是护财的主，眼见未必为实，还是先回去调查清楚吧。婚约我退订了，你根本配不上我。哼，搞反了吧？是你配不上我。可笑，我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你是个废物，拿什么配我？他是我林霄的儿子，这就够了。我堂堂公主，不希望未来的夫君是废物，希望您理解。父王，我只是怕奸人所害，才一直藏拙。哼，吹牛，连最简单的诗还要我表妹教。我也就教了世子1、2首罢了。柳如烟，你收多少钱这么卖力？恼羞成怒，学那么久才学会2首。2首？就是200首我都可以随口吟诵。好，以岳云为题，给你1炷香的时间。这有何难？3步即可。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，此事古难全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好诗，少爷太厉害了！不过是落班哪位大诗人而已。那你倒是说说，我照搬了谁？这……别以为念2句酸诗就能蒙混过关。想做我的驸马，必须5勋镇世，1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要求这么高，那你干脆嫁给我老爹得了。你无耻！整天依仗你爹的攻击，你不惭愧吗？不觉得本少爷文武双全，想建功立业根本不是难事。少说大话，有本事参加3日后的春猎，拿个3甲成绩给我看看。打几只走不动的小肥兔，这在你眼里就是真本事。废话少说，你就说敢不敢？我可以参加，但若我拿到好成绩，你当如何？若你名列前茅，我可重新考虑婚约。就这？怕了？别说前3，你前10都进不去。论武道，你连我都打不过。世子殿下这么有信心，想必一定能争一争魁首呢。没错，对我而言，拿第1易如反掌。好，我就拭目以待。你若夺得第1，我立刻答应成婚；若是不能，马上退婚。少爷别冲动，丞相之子也会去，他骑射第1，没人能赢他的。可可，相信本少爷。长乐公主，你弄错了一件事。我若是赢了，我的条件是，我会休了你，而你以后少来胡搅蛮缠。你说什么？
你没听错，我若是赢了，条件就是休了你。你有什么资格休我？你不是想退婚，这不是如你所愿？我可以退婚，但你没资格休我。敢不敢赌？我赢，休你；我输，退婚。且净身当太监。输了净身当太监，好，赌就赌，请王爷作证，绝不得反悔。小妃不可冲动，林家就你一根独苗。请父王信我，谁欺压王府，我叫他后悔。不行，此事我坚决不同意。王爷，赌约已立，没有反悔的道理。反悔？就那些臭鱼烂虾，我分分钟碾压。好，本宫等着亲手为你净身那天。那我还得提前感谢你了。哼，我们走。表姐，对不起，今天都是我惹的祸。不怪你，都是那个淫贼的错。满口空话，幸好我没嫁给他。唉，可惜镇北王功高震主，不好逼迫。难道连陛下也压不住镇北王？不必惊动陛下，春猎他拿不了第一，就那纨绔怎么比得过李公子？所以退婚必然，我还要亲手阉了他，替你报仇雪恨。谢谢表姐，终于完成李公子的任务了。小凤，你还是太冲动了。父王放心，我不会让你丢脸的。丢脸是小事，为父不在乎，我在乎的是你的命根、命运、前途啊！你若是成为驸马爷，今后哪怕没有我的照顾，亦能荣华富贵，如此我才安心。父王何出此言？你一定可以长命百岁。只是随口一说。我想起来了，按照史料记载，大周的镇北王正值壮年，便因为得了胖生风而去世。难怪这便宜父亲那么早就操心我的婚姻大事。可可，你早点送小凤回去休息吧。是，王爷。可可，你干什么？服侍你沐浴更衣啊。这不太好吧？可可迟早是少爷的人，这有什么？还是可可好啊，比那公主强多了。韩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脑袋被驴踢了。少爷你真坏，连公主都敢调戏。不过那个公主确实可恶。等着看好戏吧，3天后的春猎会让他后悔的。那扇能够穿越的石门肯定就在附近，只要找到它，我就能穿越回去。有了现代装备，什么春猎根本就是过家家。我相信少爷。我们还是先沐浴吧。不急不急。可可，你知道附近有什么奇怪的石门吗？哦，石门，王府后山就有一个。快带我去。就是这座石门。可可，你真是太棒了。少爷，在这里不太好，蚊虫多，我们还是回房间吧。小丫头片子，胡思乱想什么呢？少爷是打算在这里练武，赶在春猎之前提升实力。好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少爷终于肯努力了，我相信少爷一定能行。乖，回去吧，等着3天后看少爷我如何大发神威。
那扇石门还真是神奇，不过我的时间不多，必须尽快搞钱买装备才行。三叔，你什么时候染上这种癖好了？小风，你卖不卖？三叔，你疯了！我可是你侄子，你别跟我开这玩笑。别误会，我是看上了你这身戏服，你小子哪里弄来的？工艺太精湛了，卖给我怎么样？卖给你我穿什么？放心，今天有更好的古玩卖给你。纯种帝王绿，你居然有这种好宝贝！价值多少钱？5万，三叔，宰自己人不用这么狠吧？你可看清楚了，这肯定是宝贝。我当然看清楚了，所以才给你这么多，500万，绝对是市场收购最高价了。500万，好，成交。钱已经转过去了，你查一下。收到了，三叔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，改天再请你喝酒。你们这里最快的宝马是哪一辆？先生，宝马 X6 挺适合你的气质，不过有点贵。就这辆了，不差钱，刷卡。好的，先生。这次搞了不少装备，春猎是吧？让你们知道本少爷的厉害。林豹，你之前说已经将林峰秘密解决，还处理干净了。少爷放心，绝对没有留下任何蛛丝马迹。可我今天怎么听说林峰还在镇北王府活蹦乱跳的？什么？怎么可能？哼！难道那么多人看见都是眼瞎的吗？还是我故意骗你？这不可能啊！属下明明将林峰除掉了，还清理痕迹了，根本不可能安然无恙。你这混蛋是不是解决错人了？那晚夜色昏暗，还真有可能。属下知错，属下知错，求少爷恕罪。求少爷给我一个戴罪立功的机会。你以为还有那么好的机会？镇北王府守卫森严，你去送命吗？少爷，属下有一事不明白，林峰只是个废物，为何非要除掉林峰？消失的人才是最安全的，而且林峰一除，对于镇北王无疑是巨大打击，让镇北王一蹶不振，我父亲才能够彻底掌控整个朝堂。属下拼了老命也会想办法将林峰除掉。先不着急吧，春猎在即，听说那个废物也会参加，还与长乐公主立下赌约。到时候我狠狠羞辱林峰一番，长乐公主肯定会当众退婚，并且把林峰给废了。一个废人还当什么世子？少爷英明，那废物敢参加春猎，简直是自取其辱。陛下，今日春猎群英荟萃，天才云集，昭示着我们大周在陛下治理下，兵强马壮，蒸蒸日上。白凤，此次参加春猎的武道天才都有哪些人？回禀陛下，有丞相之子、禁军统领之子、大内侍卫，这些天才日后都有希望成为军中大将。若是能够出第2个镇北王，并且为朕所用，朕才能够真正高枕无忧啊！镇北王乃是100年一遇的将星，想要达到他的成就，太过困难。唉，可惜了镇北王的儿子竟是个纨绔，若是能够继承镇北王一半本事，也是大幸。
陛下，此次春猎，镇北王世子也会参加。什么？这个纨绔在去年春猎上丑态毕露，还敢来丢人现眼？据说他还跟长乐公主赌斗，若是不能拿到第一，便同意长乐公主退婚，还要当众晋升，变成太监。哼，不自量力！此次就算看在镇北王的面子上，朕也帮不了他了。长乐公主有沉鱼落雁之姿，才色双绝，嫁给那个纨绔的确是天大的委屈。退婚也是好事。大胆！何方妖孽，竟敢超越朕的座驾！陛下，那神雾之上似乎有一名年轻男子，派出护龙卫4大纵师，将他拦下。若敢反抗，格杀勿论。是，陛下。何方妖孽，竟敢冒犯陛下，立刻束手就擒！我爹是镇北王，你敢说我是妖孽？你去问问北京的数十万镇北军，他们同意了吗？原来是世子殿下，误会，完全是误会。哼，那就赶紧滚开。可是陛下那边，本世子还要赶去参加春猎，耽误不得。陛下那边，回头我会解释。老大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怎么跑得那么快？我也从未见过，但世子胆子未免太大，敢对陛下无礼。刚刚那是何物？人呢？属下也不知道是何物，但上面的人乃是镇北王世子殿下，恕卑职无能，不敢阻拦。那败家玩意儿竟有此等神物，天子御驾都追不上，速速带朕去春猎。他能跑这么快，朕可能要少这么一个俊秀小太监了啊！见过公主殿下，见过公主殿下。免礼。李公子神华内敛，想必实力又有精进。李兄的强大，连我也自愧不如啊！此次春猎，恐怕又是李兄独占鳌头。此次突厥国有高手参加，他们的汗血宝马可不好对付。李公子有德鲁马，何惧那些番邦野马？有我在，自然不能让那些外邦蛮夷抢走风头。王爷，世子怎么还不见人？我儿正在赶来的路上。那个纨绔，来不来结局都是一个样。哼，不来也好，免得丢了我们大周的脸面。少爷一定会来的。他来了又能如何？还不是要输得一塌糊涂。我儿既然说有把握，那就肯定不会输。王爷，你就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往届春猎，你儿子是什么样的表现，想必在场诸位都是历历在目啊。犹记得去年，他还被摔了个狗吃屎。我儿已经今非昔比，你们走着瞧。我倒是很期待啊，可我们的世子那么久都未出现，依我看，他是害怕了，根本就不敢来。林峰，想不到你真的敢来。有何不敢？哼，来了又能如何？还不是当个跳梁小丑？你嘴巴最好放干净点，本王的儿子不是谁都可以辱骂。有为父在，你尽管放手而为。镇北王，你儿子真的要参加春猎，有何不可？本相只是担心他再次受伤，惹得王爷不快。到时候王爷切莫大发雷霆。父王，放心吧，此次春猎谁摔下来都不可能会是我。林峰，你是不是找了匹性格温顺无比的马儿？估计连跑都跑不动吧？就怕你望尘莫及。哈哈，我倒要看看是什么样的极品骏马。这就是我的宝马啊！这是什么破烂？这铁疙瘩能跑得动？我怕连头猪都追不上吧。也哥哥，我慢来了。我的宝马确实不是几头猪能够追得上的。
林峰，你光会逞口舌之力有什么意义？等着做太监吧。春猎一旦开始，你命根子就要没了，到时候就等着哭吧。看在你是女人的面子上，我也劝你一句，最好别参加，否则等下灰头土脸，横生灾祸，可别怪我不怜香惜玉。你真是无可救药。林峰，你敢对公主不敬，陛下不会轻饶你。陛下驾到！参见陛下。免礼。这就是大周女帝，跟史料记载的一样，风华绝代呀。可惜红颜不命。陛下，林峰先是对公主不敬，如今又直视你，更是大不敬，请陛下降罪，以示惩戒。陛下英明神武，于我心中只有敬仰，怎么到了你口中却如此不堪？还是你自己心里有鬼，不敢抬头？哼，油腔滑调，不愧有纨绔之名。林峰，你真的要参加春猎？是，陛下。陛下，他以那破烂怪物参赛，简直就是对春猎的亵渎。若是传出去，岂不是贻笑大方？陛下，卑职恳请您取消林峰的参赛资格，并驱逐此地。慢着！果然，连陛下也觉得不堪入目。来人，还不速速将那怪物毁掉，扔出此地！闭嘴！陛下息怒，让林峰带来此污秽之物，是属下的失职。林峰，此奇物真是你的？是的，陛下。敢问它是何物？此物名为宝马，速度如风，天下第一，还可日行万里，永远不知疲惫。林峰，在陛下面前你还敢信口雌黄？废物东西，还真是胆大包天，犯下欺君之罪，就算是镇北王都保不住你。小风，慎言。林峰，听说你输了春猎，要晋升做太监啊？没错。好，陛下见证，林峰必须参加春猎。好。你们就这么期待林峰登台？求之不得。听说你们立下了赌约，具体说说。陛下，若是林峰胜了，林峰要当众休了我；如果林峰输了，堂堂镇北王世子就要入宫给陛下当贴身太监。胡闹！这么有趣的赌决，为何不带上朕呢？那陛下想赌什么？林峰，你要是输了，朕也不用你进宫做太监，你把此物赠与朕如何？陛下，你有驾照吗？驾照是何物？先不说这个，若是我赢了呢？朕再许配一个国色天香的公主给你。那我必须得赢了！你拿什么赢？李岩，你的赌注又是什么？陛下，我也要参与吗？朕看你胜券在握，怎么不敢赌吗？有何不敢？我愿意出10万两白银。一言为定。10万两白银，在现代能换多少钱啊？这女帝给力，可以出。等我赢下赌注，回头给她送份大礼。既然你们双方都同意，那朕就做个见证吧。突厥王子到。拓跋云见过大周女帝。拓跋王子这匹骏马如此矫健，看来是有备而来啊！哈哈，这可是我们皇室第一骏马，有赤兔马的美誉，速度如风，可日行千里，夜走800。居然是突厥国那匹速度第一的神马！该死，这家伙连赤兔马都带来了。慌什么？我们的镇北王世子不也带了宝马？速度天下第一，还日行万里呢。对对对，在世子宝马面前，什么赤兔马算个屁！你就是镇北王世子，传闻你不过是个纨绔，拿什么跟本王斗？把你的宝马牵出来亮亮。拓跋王子，那个铁疙瘩就是世子的宝马。哈哈哈哈！就这个破铜烂铁，如此笨重，能跑得动吗？哈哈哈！世子可是扬言要拿下春猎第一呢。这废物凭什么拿倒数第一吧？哈哈哈哈！等我拿下第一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自己连个废物都不如。大言不惭！既然你那么自信，敢不敢与本王对赌？好，看来本世子又能再大赚一笔啊！林峰，没有实力你就不能低调点吗？非要丢我们大周的脸面？哈哈，在你看来，
李岩比较有实力，那他为何不敢跟这个拖把王子赌？拓跋王子带来了赤兔马，你懂不懂赤兔马有多厉害？没有人敢说稳赢他。实力不允许我低调，我就是能稳赢他。你没救了，小子，你比本王还狂妄啊！听说长乐公主是你的未婚妻，不如这样吧，你输了就把长乐公主嫁给我。他要是愿意，我无所谓啊。才不是这个纨绔的未婚妻，我们很快就要退婚，他也没有资格拿我的婚姻大事来赌。既然如此，那本王拿出100匹马作为赌注好了，你又能拿出什么呢？还王子呢，就这点家底，要玩就玩大一点。你输了，割地800里，献出6座城池，敢不敢？哼，本王拿得出6座城池，你拿得出吗？你们女帝根本不会同意。小芬，不可胡来，6座城池非同小可。陛下，不要冲动啊！你怎么能相信那个纨绔死的话？朕同意。哼，林峰，若是输了6座城池，你拿你的命都不够赔。犬子只是一时头脑发热，请陛下收回成命。朕相信林峰会赢。好，痛快！希望女帝到时候不要食言而肥。朕自然一言九鼎。时辰差不多了，春猎可以开始了。白凤，你来说一下规则。是，诸位参赛者，春猎分为2轮，第1轮比试速度，谁先到达对面那座山头就算赢。成绩按到达顺序依次排名。现在各就各位。林峰，你输定了。废物，连你未婚妻都看衰你啊！要不你跪地求饶认输，本王只要3座城池就行。让你们先跑都行，但是你想投降输一半，不可能。6座城池，一根草都不能少。你做事就不能想想后果吗？你承受得了吗？公主殿下，何必与一个死人怄气？反正一会儿他输了城池，连小命都没有了。比赛开始。这家伙还真的让我们先跑。很显然他已经放弃了，说不定转眼他就溜走了，没脸继续待着。本王就说，那破疙瘩怎么可能跑得动？真是笑掉大牙！不愧是闻名天下的赤兔马，第1轮的第1名恐怕要被拓跋云夺走了。也不知道那纨绔哪来的自信，敢挑战当时速度第1的赤兔马。可恨陛下被他蒙骗，白白输掉6座城池，损失惨重。哼，这废物就是大周的罪人，杀头之罪怕是逃不脱了。小芬，你还不快跟上去！少爷，快冲啊！是不是这个宝马出了什么问题？哼，放心，说了让他们先跑就让他们，想超越他们易如反掌。镇北王，这就是你教出的好儿子，让我们大周输掉6座城池。比赛尚未结束，一切还没有定论。结果已经很明显了，就算是同时出发，他都难以追上拓跋王子，何况一开始就落后这么多。陛下，前方探子回报，此时拓跋王子领先所有人，丞相之子勉强跟随在后，其他人都被甩开了。看来只有我儿能与拓跋王子一较高下。我们王子的赤兔马速度天下第1，无人能够争锋。女帝陛下，还是准备好6座城池献给我们王子吧。林峰，你闯下大祸，还不速速跪地认罪？林峰，不要轻敌大意，只要你全力以赴，朕一定不会降罪于你。否则被拉开那么远距离，你的宝马也未必能够追上啊。好吧，我就给陛下一个面子，你们好好睁大狗眼看清楚。怎么可能？这铁疙瘩不是死物吗？朕果然没看走眼。哈哈哈！此次小风要扬眉吐气了。拿个第1名根本没有什么挑战性嘛，还有个傻瓜白送我6座城池。拓跋王子，你别得意！哼，你们大周太弱了，都是一群废物，还想追上本王？做梦！该死的林峰，非要打赌，我们大周损失太大了。哪里来的大黑耗子？好快的速度！好像是林峰的那个铁疙瘩。不可能！他明明超越了拓跋王子，为何又回来了？那宝马又是怎么回事？哈哈，肯定是他不能掌控那个怪物。现在怪物发疯了，就像去年一样，这废物肯定要被摔死。几个蠢货，自以为是。小爷不过是请你们吃灰尘而已，不玩了，拜拜。该死，怎么会这样？驾，给我追啊！啊！那不是世子的宝马吗？天啊，居然瞬间超越了拓跋云！看情况，世子必拿第1，我得赶紧回去禀报陛下。第1轮比试可不只是速度，还有耐力。没错，论耐力，绝对比不上我们王子的赤兔马。朕倒是忘记了这一点。白凤，
你说林峰的宝马耐力如何？属下不知。前方探子一直没有传回喜报，可见林峰根本不是其他人的对手。那个铁疙瘩一看就是外强中干，一定是我儿凯旋！做梦！肯定是我们王子赢得第一，率先返回了。应该是本相之子才对，怎么会是林峰？我们王子呢？呵呵，这小子哗众取宠罢了，肯定是半路折返，想靠偷鸡摸狗的方式赢下比赛。殊不知全城都有探子盯着，真是个白痴啊！这纨绔输也就罢了，还做出如此下作之事，丢人丢到家啊！明明是我家少爷赢了，你们怎么能够污蔑？他才刚刚出发多久？难道你们觉得他这么快就到达对面，并且还第一个返回了？不觉得荒谬吗？确实有些蹊跷呢。陛下，林峰分明就是弄虚作假，请陛下严惩。林峰，你没有作弊吧？是否夺得了第一名？如假包换，就他们的速度比蜗牛还慢，我需要作弊吗？在陛下面前你还敢撒谎？赤兔马速度耐力堪称天下第一，都不可能在如此短的时间内跑一个来回，你凭什么还敢口出狂言？你当所有人都是傻子吗？参见陛下，卑职有要事禀报。何事如此着急？启禀陛下，是关于比赛结果的事情。林峰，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吗？如今探子都到了，你还不承认罪行？小子，你以为半路折返回来就能蒙骗过关？太天真了吧！咦，世子殿下为何比我回来还快？你赶紧告诉大家真相吧！林峰是不是根本没有到半路？从实招来。是陛下，林峰刚才已经走过一半路程，并且将拓跋王子甩在身后很远，拿下第一已经完全没有悬念。卑职这才急匆赶回来报喜。当真？卑职不敢有丝毫隐瞒。世子的宝马不仅速度如电，而且灵活无比，将拓跋王子耍得摔下马，当真神奇。你撒谎！我们王子英明神武，骑术高超，怎么被你说的如此不堪？我看你肯定是被这小子收买了，血口喷人！陛下，老臣看此事的确蹊跷，根本不合常理，必须严查。老匹夫，你是见不得我赢，想将6座城池拱手相送，我看你才是居心叵测。本相只是就事论事。你若是赢得光明磊落，何须怕我们调查？你分明是心虚。我们王子回来了，一切都会真相大白。王子殿下，这纨绔谎称自己夺得第一，你快告诉大家真相！他撒谎，他作弊了。林峰，拓跋广子已经证明了你作弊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个老不死的！我儿子的话你不信，去信一个外邦异族之人，你是想卖国求荣吗？镇北王，你可不要污蔑本相，我只是以公平论事而已，否则传出去，我大周还有什么威信可言？言儿，你与陛下说说，林峰有没有作弊？启禀陛下，林峰在途中故意捣乱，让那个铁疙瘩发疯，扰乱赛场秩序，的确有作弊嫌疑。皇妹，是否有此事？陛下，确实有此事。明明是你们追不上我，只能在后面吃灰尘，怎么就成了我扰乱比赛秩序？长乐公主，你敢说我没有远远甩开你们所有人？你只是暂时领先了一点，那又如何？根本不可能那么快到达终点，还第一个返回。我看你就是用障眼法遮挡所有人视线，偷偷折返，窃取第一。你哪只眼睛看到我没有到达终点了？那你又如何证明自己到达终点？你们有谁看到林峰到达终点了吗？陛下恕罪，是属下心急回来汇报。哈哈，那就是无人能够证明了。我还真就能证明了，早就料到你们会抵赖。此物名为行车记录仪，刚才发生的一切都记录在里面。哼，装神弄鬼，根本不可能。这小小的铁器如何能证明？林峰，
这是何物？陛下，此物就相当于仙宝留影石，能将景象记录。真有这么神奇？比珍珠还真。你又想玩什么把戏？哼！那你把刚才的情景放出来看看。他在故弄玄虚而已，世上根本不可能有此等仙物。林峰，你怎么不干脆说自己是仙人？林峰，承认自己失败有这么难吗？镇北王，你这儿子谎言如此拙劣，可是欺君犯上之罪。小凤，这可不是闹着玩。放心，我把影像调出来就行了。我看你是想拖延时间，没证据那本王就是第1名了。大周女帝，赶紧献上6座城池。你不会想学这个纨绔耍赖吧？林峰，你到底行不行啊？6座城池可是非同小可，我早说过不该相信这个纨绔，如今果然酿成大错。这一切都是这废物自己造成的，6座城池应该由他们镇北王府来赔偿。弄好了，各位请看。假的，肯定是假的，这是巫术。真的，这是真的。这废物怎么会有此等宝物？从开始到现在，没有少一个景象吧？你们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还真是一件仙宝啊！刚才的景象全部历历在目，连一字一句都不差分毫。陛下，一切都真相大白了。镇北王，你儿是从哪里得到此奇物？哼，你猜？哼，如此仙宝，应当献给陛下才对。陛下坐拥无数珍宝，岂会觊觎他人之物？我宣布，第1轮比试，林峰获得第1名。拓跋王子，6座城池拿来吧。本王还没输。拓跋王子，你什么意思？想抵赖不成？我们赌的乃是春猎第1名，可不是第1轮比试第1名。你拓跋王子，你最好想清楚，这里是大周，不是你们突厥。莫非女帝还想以势压人？我们突厥铁骑还怕了你大周不成？陛下父王皆可放心，我会让这个拓跋王子输得心服口服，乖乖交出6座城池。就凭你这个不学无术的纨绔？林峰，你别得意的太早。刚才你不过是依仗了那个怪物的速度而已，第2轮比的是射击之术，你没有任何优势。不劳公主挂心，我射的比谁都准，想不拿第1都难呀。哈哈哈，大言不惭，你的剑术有多烂，当我们没有见识过吗？做人还是有点自知之明的好。拓跋王子的剑术可是突厥第1，连我都不敢说有把握胜他，你哪里来的勇气？你自己垃圾，可不要认为别人也一样。你，林峰，若是你第2轮成绩不行，还是无法拿到第1。陛下无需担忧。第2轮比试狩猎，会有专人记录你们打到的猎物，猎物越凶猛，数量越多为胜。林峰，不想死的话，你还是乖乖待在外围，打几只走不动的小肥兔吧。哈哈哈！去年春猎，我们世子就是被一只大老鼠吓得摔下马的。哈哈哈！原来只是个外强中干的家伙，怕了的话就别参加第2轮比试。想让我不参加也行，你们现在认输就可以，免得到时候你们输得难看。我会输？本王的剑术就没有输给谁过。林峰，第2轮比试靠的是真才实学，而且会有危险，我劝你还是量力而行。世子身居娇贵，遇到什么意外可就不好了。刚才好像有几个人摔下马，居然没有摔死，身体倒是挺硬朗啊。第2轮本王会让你输得很难看。第2轮比试开始。公主殿下，请跟在我身边，我会保护好你。多谢李公子好意，寻常野兽还伤不到我，我会证明我比某个喜欢说大话的人强。李公子此次一定大有收获吧？也就打到了6只野兔，并侥幸猎杀1头野猪。不愧是李公子，连凶残的野猪都能够猎杀，我才打到3只野兔而已，真是惭愧。看来此次春猎第1非李公子莫属。运气而已。你们大周还真是废物，打几只兔子也沾沾自喜，
本王可是打了3头野猪，2只野狼。什么？那个嚣张的小子呢？为何还没回来？他不会连一只野兔都没有打到吧？哈哈哈！可恶，此次狩猎第一竟被拓跋王子夺走。李公子已经尽力了，不必自责。我家少爷还没回来呢，胜负难料。小丫头，你就别天真了，这是狩猎，可不是过家家。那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废物，说不定已经被猛兽咬死了。你们还是快派人去收尸吧。老子是现代人，会跟你用什么垃圾弓箭打猎？我儿今非昔比，绝对会拿到一个好成绩。镇北王，你就别自欺欺人了。最后一炷香时间比赛就结束，那个纨绔躲起来也没用，一样算输。哼，林峰，他不会让朕失望吧？大周女帝，别看了，时间一到，立刻宣布结果。该死，又拿着铁疙瘩装张做事。林峰，你还有脸回来？如今输得一败涂地，你还不跪下认罪？谁说我输了？难道你还能打到猎物不成？没葬身兽口，你就该谢天谢地。也就随便打了10几个野狼野豹什么的，应该比你强不少吧？信口胡诌！遇到野狼，你只有屁滚尿流的份儿，还10几头！哈哈，说不定他运气逆天，刚好遇到了一窝眼睛都没有睁开的狼崽呢！哈哈哈！这种成绩有什么好吹嘘？还不如一只野兔。陛下已经清点完毕，林峰的成绩如何？林峰猎到野猪6头，野狼4只，猎豹2只，老虎1头。不可能！白凤大人，你是不是念错了？林峰能够打到一只野兔就难能可贵了，怎么可能猎杀那么多凶兽？这是我亲自清点，没有任何人可以作假。女帝，这其中肯定有蹊跷，否则凭林峰的实力，根本不可能打到这么多猛兽，简直是天方夜谭。这纨绔终日只会寻欢作乐，连弓弩都拉不动，一定是作弊，请陛下明察。白凤，你确定林峰的成绩没有问题吗？陛下，卑职愿意以人头担保，林峰的成绩绝无问题。只不过什么？但说无妨。林峰使用的似乎不是弓箭。哼，果然，问题就是出在这里了。这废物连弓箭都不会用。我用的的确不是弓箭。林峰，你是怎么作弊的？从实招来。狩猎可没有规定必须使用弓箭吧？我使用的是比弓弩更强的射击兵器。哼，作弊了还强词夺理。世上怎么可能有比弓弩更强的射击兵器？陛下还请立刻治罪这个纨绔，输了就算了，还想抵赖，将我们大周的脸面都丢尽了。林峰，可否让朕看看你的射击兵器？当然可以。这射击兵器确实奇特，凭借它可以射杀虎豹。陛下，此乃卑职亲眼所见，仅仅一击便能秒杀虎豹。怎么可能？我不服！若是没有这件兵器，这废物的成绩肯定垫底。既然林峰能够拥有此等弓弩，也算是他的本事。林峰，这种弓弩你还有多少？林峰，你最好如实交代，这种强大弓弩理应贡献给陛下，装备到军中。你们镇北王府到底私藏有多少？速速交出来！这么强大的弓弩，你们不会以为是街上的大白菜吧？我也是辛辛苦苦才打造出一把。林峰，你竟敢私自打造兵器，没有经过备案，这是违反大周律法。这是本王同意的，有问题吗？林峰，这是你自己打造的，想不到你还有这方面的天赋。若是朕给你足够的材料，是否可以多打造一些出来？哎，打造这种弓弩可是很累的，而且有人说我这是违反律法，我可担当不起啊。放心，朕批准。谁敢反对？可是微臣如今只有爵位在身，却没有一官半职，私自打造兵器，终究会落人口实。朕现在就封你为工部主事，全权负责打造弓弩事宜。如此，你可满意？谢主隆恩，卑职一定鞠躬尽瘁。不过陛下，你好像还忘记了一件事。什么事？陛下尚未宣布此次春猎排名。朕宣布，林峰夺得此次春猎第1名，该有的赏赐一样都不会少。
陛下自然是一言九鼎，就是不知道拓跋王子会不会抵赖。还有你的赌注呢，拓跋王子。拓跋王子，愿赌服输。不就是6座城池而已，我们突厥国给得起？李峰，本王记住你了，我们走。还有你呢，李大公子，你欺人太甚，想耍赖，还是你觉得陛下说话不好使啊？怎么，你们李家要抗旨不成？好，10万两白银即刻送上，老臣告退。林峰，这一次你可是立下大功啊！哈哈哈，不愧是我儿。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不过我还有一件事没做。可可，把婚书和笔墨拿来。少爷已经准备好了。今日我林峰休了长乐公主，从今往后，双方再也没有任何瓜葛。林峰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！过分？若是今日我输了，你不是一样要退婚吗？难道让我颜面扫地就不算过分？我不过是把你想对我做的放到了你身上而已。林峰，你不过是靠着歪门邪哨侥幸赢了而已，迟早会被打回原形。那恐怕让你失望。退婚就退婚，后悔的人也只会是你。我想你搞错了吧？这不是退婚，是你不守妇道，与别的男人勾勾搭搭，所以我休了你。你血口喷人！好了，今日春猎到此结束，都各自散去吧。林峰，你稍等一下。陛下还有什么事？朕可否坐坐你的宝马？自然可以。陛下，那怪物来历不明，恐怕有危险。白凤大人不放心的话，也可以一起坐的。卑鄙小人，只会阿谀献媚。王爷，少爷不会有事吧？小峰明显是得到了陛下的赏识，否则怎么会得到单独召见？想不到啊，小峰给了本王这么大的惊喜。少爷是不是要平步青云了？若是小峰能够走上高位，那驸马爷不当也罢。林峰，你这宝马竟比朕的龙辇还舒适呢。马马虎虎，还有更舒服的呢。陛下想不想体验一番？林峰，虽然朕伤识你，但你说话最好放尊重点啊！我没别的意思啊。哼，没有最好。你若是再有逾越之举，朕就让白凤阉了你。不敢不敢。开始总是手手牵牵。大胆，林峰，你要做什么？林峰，敢冒犯陛下，要你人头落地！白凤，给朕拿下个狂徒！误会，我这是给陛下系安全带啊，就是这个。这是何物？系上这个带子，可以避免颠簸和意外。原来如此。白凤，用不用我帮你带？不必了，我自己来。还有，以后这种事情让我帮陛下，你可不要再唐突了。放轻松，来听音乐 ，music。此物还真是神奇，会发光还会唱歌。之前我还以为林峰是吹牛呢，没想到都是真的。坐骑居然也会唱歌。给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欺骗陛下。只不过这歌词倒是挺新颖。朕从未做过如此坐骑，当真奇妙。林峰，此奇物也是你打造出来的？这倒不是，是我偶然所得。林峰，你可否割爱？朕愿意出高价。陛下，不是微臣不愿意，而是此物只有我一人能够操控，陛下拿去也无用啊。女帝开跑车，那也太拉风了吧！算了，女司机太可怕。当真？千真万确，陛下想做的话，由微臣代劳即可。林峰，朕观你的宝马比汗血宝马还厉害，若是大周骑兵人人都配备，岂不是天下无敌？何须惧怕突厥铁骑？这有点难度。古代人人配上宝马X6，我操，那不是直接超越现代了？朕观你脸色难看，打造此物很难吗？的确很难。看来是朕想多了。陛下所困扰何事？世子有所不知，如今突厥20万大军压境，此次突厥王子前来，就是为了羞辱我们大周。世子虽然挽回了面子，但恐怕7日之内，他们必定发动强攻夺回城池。原来是这件事，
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事呢。7日之内，我必破突厥大军。此话当真？你若是做不到，可是欺君之罪。世子殿下，我知道你很强，但没有必要在陛下面前逞强。上报国家，下安黎民，我辈义不容辞。不愧是镇北王世子。陛下不用如此抬举我，突厥可是有20万大军的，要我退敌可以，就是需要买点装备。那您看，这个只要我有足够的财力支持，那飞机大炮都可以搞来。对付区20万古代大军，还不是小菜一碟？陛下，舍不得孩子，套不到狼啊！你需要多少钱财？越多越好。不过我只需要金银珠宝、古董字画，不要银票。好，今日起，朕全力支持。宫中所有财宝，你可任意索取。任意索取？当真？是不是包括陛下？什么？好胆！白凤砍了他的狗爪，再挖了他的双眼。是陛下。别误会，我说的是陛下的这个。早说清楚嘛！虽然此宝石是皇室贵宝，但朕既然选择相信，便给你吧。古玩这行干了一辈子，我从未见过如此惊为天人的宝石。三叔，开个价吧。起码这个数50亿。哈哈哈哈！三叔，你说这些钱够买多少装备？什么装备？50亿，你想买什么不行？我操！你疯了？你想征服世界吗？看来这笔钱足够买不少装备了。对付突厥铁骑根本不费吹灰之力，赶紧去收购装备，然后回去古代。你还有脸入宫？又辟谣了。你知不知道你闯下大祸，得罪了拓跋王子？如今突厥已经在北境秣兵立马，随时会进犯。区突厥蛮夷也敢进犯，叫他们有来无回，也不怕牛皮吹上天。就算是你父亲镇北王，都要退避三舍。是你太高估敌人了，对付突厥大军轻而易举。哼，你可知击退突厥铁骑可是皇榜上第2难的任务？林峰，你不过是侥幸赢了1、2次，就如此夸夸自谈，果然还是改不了纨绔的毛病。不就是皇榜而已。皇榜上的任务真是一个比一个难啊！非真正枭雄，不可完成。镇北王世子，他竟敢接下第2个任务，这可是要击退突厥大军啊，难如登天。林峰，你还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你父亲都无法完成的任务，你凭什么？林峰，你就是死要面子活受罪，就算接下一个任务，又有什么意义？你根本完成不了，等着受陛下处罚吧。谁说我只接一个任务？啊！这任务要打败高丽奇道圣手韩幼随，难道世子殿下棋艺高绝，深藏不露？林峰，本宫从未听说过你棋艺高深，接下皇榜又有什么用？不过是徒增笑啊！你没听说的事情多了去。你就算会点棋艺又如何？可知韩幼随独霸棋坛10余载，未逢敌手，被称为棋圣。哪怕是我老师祭酒大人，也只能甘拜下风。你凭什么去挑战？我既然敢挑战，自然有我的道理。你老师没本事，不代表我不行。我知道你是拉不下脸，才不得不哗众取宠。你可知齐生正好随高丽使团前来拜访大周，到时候看你怎么下得了台。你管我呢？有本事你也接一个皇榜试试，我看这个任务就不错。击败扶桑国的剑圣大门吹雪，你不是一直自诩武功高强？你表演的机会来了。无知！你根本不知道扶桑剑圣有多强。这些年，我们大周已经有9位武道宗师接连挑战失败。不行就是不行，找什么借口？林峰，你不必强词夺理。本宫知道你无法完成任务，只是想将李公子拉下水罢。原来如此，
还好公主殿下冰雪聪明，识破他这点诡计量。你们也就这点本事，我怎么觉得这2个任务完全没有挑战性？所以，我全接了。林峰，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为了义气之争，连命都不要，你这不是有胆识，而是愚蠢。既然人家嫌命长，就由着他去好了。少爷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，快把黄岗重新贴上去。区挑战，还不放在我林峰眼里？什么突厥大军、齐胜、剑圣，在我面前都是土鸡瓦狗而已，竟把你们吓成这样，我大周泱泱大国，岂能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？话倒是说的大义凛然，可又有什么用呢？不过是哗众取宠而已。你根本没有半点希望能够完成任务。什么？世子殿下疯了不成？不说其他，第一个任务要求歼灭扶桑国海军，这可是困扰我们大周多年的问题，多少圣贤都无能为力。真是跳梁小丑！林峰，你的纨绔之名早已传遍各方，今日一见，传闻还是低估了你。这么荒唐的事情，你也做得出来？林峰，黄榜可不是想接就接，若是不能完成任务，就是欺君之罪。你一下子揽下那么多任务，只会惹来杀头大罪。镇北王都绑不住他，甚至株连九族，那恐怕要让你们失望。陛下，大事不好，有人接下了皇榜。哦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是哪位高人接下了哪一个任务？是镇北王世子，他这段时间他从宫里捞了不少宝贝走，如何对付突厥大军的计划还没跟朕说清楚，他还有心思去接皇榜。陛下，林峰接的不只是1个任务，而是7个任务全都接下了。什么？白凤，你确定？千真万确。依靠镇北王府的实力，或许就可以完成最容易的1个任务，但剩下的任务却是难度一个比一个大。卑职对林峰此人也十分失望，太过好高骛远，不知轻重。朕觉得林峰不像是喜欢说大话之人，比如之前别人认为他吹嘘的事情都成真了，说不定他有办法完成几个任务呢。这倒是有点可能，届时陛下也可以找个台阶给他下，以免损失如此凄惨。朕也是这么想，不过等突厥大军南下，他镇北王府也没必要存在。陛下，高丽使团求见，听闻有人要挑战他们的齐胜，高丽公主已经设下擂台，要求挑战者前往比赛。哼，他们是不放过任何可以打击大周的机会啊！白凤，立刻让林峰滚过来！哼！王爷，不好了！什么事情慌慌张张的？少爷接了皇榜。哦，不愧是我林霄的儿子。只要完成1个任务，足以加官进爵，也不用再背负纨绔之名。小凤接了哪个任务？最后一个？不是。莫非是倒数第2个？难度可不小啊！少爷他一口气接下了7个皇榜任务。什么？胡闹！这个逆子是要气死我吗？有个任务是挑战高丽国齐胜，少爷已经过去应战了。他不可能赢得了，最终只会被陛下处罚。速速带本王过去！你已经出全力了，老夫还尚未出力。祭酒大人，若是难以落子，就干脆认输吧。输给我们高丽齐胜并不丢人。唉，我输了。微臣有愧于陛下。齐胜技艺高超，天下能赢他的人凤毛麟角，朕不怪你。毕竟围棋就是我们高丽先祖发明的，你们大周没有对手也是正常。围棋明明是我们大周先祖发明，那为何你大周没有1人是我们齐胜的对手？传闻高丽国喜欢将他国文化据为己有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不要脸啊！
哪个没大没小的东西？大周皇帝都没发话，你有什么资格大呼小叫？这臭娘们儿长得挺美，脾气挺暴，哪儿来的无名小卒，也配挑战我们高丽棋圣？没看到你们的计脚已经惨败了吗？林峰，你连个秀才都考不上，别在这丢人现眼，赶紧退下！老东西，你不行，不代表我不行。林峰，注意你的场合，我老师棋艺在大周稳居3甲，连他都不敌，你个纨绔装什么算？林峰，你这样无理取闹，只会让外邦人看我们大周的笑话。笑话？难道就该承认围棋是高丽发明的？韩前辈棋艺通神，承认他强大有何不可？你个老匹夫，输了棋居然还跪舔敌人，让你当大周祭请，简直是误人子弟！你个黄口小儿！老师，林峰，你只会口出狂言，到头来半点本事没有，你行你上啊！凭你也配贬低祭酒大人？你上场只会输得更惨。请陛下恩准。准奏。要是输了，林峰，你知道后果。陛下放心，我不仅会赢，还会赢得漂漂亮亮。年轻人不知天高地厚，我也想不到大周竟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，这牛皮都吹到天上去了。哦，那你敢不敢跟我打赌？若是这老头每次落子比我慢一拍，你就褪去一件外衣。下流！你不是说我吹牛吗？怎么不敢赌？公主放心，老夫闭着眼睛都能赢，落子何须时间思考？好，我赌了。要是你落子慢了呢？我要你每次承受重罚。没问题，那就再赌大一点。我赢了，你们高丽以后必须承认，所有文化都是偷窃我大周。行，你输了，大周也要承认是窃取我高丽文化。不知道女帝可敢答应？陛下，不要答应！林峰不学无术，铁定会输。林峰，你最好记得跟朕保证过的话。7天之后，放心，一切尽在掌控之中。好，朕同意。真是自寻绝路。怎么，你很希望对方赢？不，我希望你能为国争光。可惜，你没有那个实力。那你就跟你的老师都好好学着吧。年轻人，此战你会身败名裂，还会付出惨痛代价。现在反悔还来得及，只需跪下道歉即可。老头，是你晚节不保，最终带着耻辱回国。既然你自取其辱，那老夫就成全你，让你执黑线下，无需贴子，免得说老夫欺负缓辈。韩前辈确有大师风范，先落子优势极大，可惜林峰这纨绔一窍不通，必败无疑。老头儿，谁需要你让？小爷先落子，倒贴你2子，要你输得心服口服。狂妄至极！老头儿，别怪我阴你，好好跟电脑斗。陛下，林峰落子速度好快，想不到他竟精通棋道。哼，下棋看的是胜负，快有什么用？高丽公主，这老头已经慢了一拍，你可以褪去外袍了。你，哼，谢就谢，等下轮到你承受代价的时候，可别反悔。第2件，好好欣赏吧，一会儿本公主挖了你的眼睛。奇怪，林峰落子好快，韩前辈怎么停了？落子越快，输得越快。韩前辈这是稳妥。慢2拍，脱2件衣服。高丽公主还不投降？2件就2件。高丽公主用鞋凑数，输不起，这也是衣物。未违背赌约，穿10条裤子，今日也让你输得一条不剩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的棋艺为何如此高明？老头，不想看公主有伤风化，就赶紧认输。
还是你自己也想看？休得嚣张！我们齐胜绝对不会输。美丽的高丽公主，你想脱哪3件？不脱算你认输。我绝不认输。建议你脱里面藏着的，反正大家也看不见。公主且慢，老夫认输。Hello， 林峰，你肯定是使用了什么妖法。林峰，你胜之不武。你耍卑鄙手段赢了，也能心安理得吗？真是可笑。没能力为国争光，还帮外邦人说话，吃里扒外。我们只是就事论事。闭嘴！干得漂亮！当众击败他，这是铁一般的事实。有朕在此，无人能够污蔑。陛下，连你也偏袒林峰，你自己有眼无珠，不代表朕也眼瞎。陛下，犬子只是一时冲动，请网开一面。镇北王，你生了个好儿子，他已经赢了。什么？高丽公主，你好像忘了我们还有额外的赌注。我承认，围棋是从大周传到我高丽国。不够！高丽文化是剽窃大周，现在我们可以走了吗？世子无敌，无敌！少爷威武！林峰，你立下大功，朕封你为翰林大学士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微臣建议把贾正经的位置换一换。他当国子监祭主，简直是误人子弟。你过分了！我老师培养无数人才，岂容你诋毁？陛下，我的要求已经提了。君无戏言，准奏。 7个皇榜任务，你不过是侥幸完成了1个，后面的任务你绝对无法完成，必犯欺君之罪。之前我没赢的时候，你也是这么说的吧？第6个任务是挑战扶桑国最强剑圣，你连这关都过不了，根本等不到陛下降罪。我现在怀疑你是不是敌国派来的奸细，不然为何总是长敌人志气？陛下，请严查。你血口喷人！ 林峰，你真是不识好歹！李公子只是怕你不自量力，白白去送死。那我真是要谢谢他祖宗18代喽！有种你就尽管挑战好了，别光说不练。还是想拖延几个月，苟活一段时间？小风，这可不是闹着玩。扶桑剑神的实力很强，一般的宗师都不是他的对手。父王放心，他敢来就叫有来无回。今日本世子宣布，3日后于紫禁城上。 挑战扶桑剑神大门吹雪，欢迎各位前来观战。世子殿下，你还年轻，有的是机会，何必一时冲动？那扶桑剑圣的实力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林峰，这个任务并没有具体时间限制，你何不将心思集中在击退突厥大军身上？陛下不必为此忧虑，突厥那边的事情我早已暗中布局好，连朕也不能告知。时机成熟，陛下自然知晓。 朕为何会将关乎国家命运之事交于你？陛下安心，放松，我给你按摩。滚！那我可滚了，陛下可不要再召见我。等等，陛下需要微臣继续按摩？不是，总之你完成皇榜上的任务，一切都好说。陛下，你这是在画饼啊！我不是刚刚完成1个，就不能给点甜头？哼。 那个不算，之后的任务你若是不能完成，看朕不砍了你脑袋！哦，那下一个要算了，到时候陛下打算给我什么呢？小风，你真的有把握对付扶桑剑圣？父王，你看我像是嫌命长自己找死的人吗？像。你也太小看我，当初你们所有人不也是认为我无法击败高丽棋圣？结果呢？这不一样啊！武道比拼，生死一线，何况扶桑剑圣根本不会手下留情。我相信少爷。 少爷这么厉害，一定会赢。还是可可慧眼识珠，一个古代鬼子罢了。他武功再厉害，能够厉害得过现代枪械？
收拾他还不是分分钟。从未听说镇北王世子有经世武功啊！世子既然夺得春猎第一，自然有些真本事。哼，春猎时他不过是借助外力投机取巧罢了。想挑战扶桑剑圣，必须宗师级别。林峰才几岁，就算他打娘胎起练武，也不可能是宗师境界。今日他必死。若是能够在扶桑剑圣手下捡回一条命，倒也足以扬名立万。好厉害的轻功，这是哪位高人？冷如冰，寒如雪，正是本座大门吹雪。剑客不都是英俊潇洒的吗？怎么长这样？哼，谁规定高手就要长得帅？那只是你们这些升斗小民一厢情愿的想法罢了。哼，这么说来，我算是高手当中最帅的喽。少爷好帅啊！这家伙怎么还是这么喜欢出风头？不知道这是严肃场合吗？哗众取宠罢了。现在有他有多高调，等会识相就有多难看。何方岁小，报上名来。本座天师道传人林峰，此番前来替天行道。你就是那个林峰？哈哈哈哈哈！装神弄鬼！我就问你，大周诸多天才武者，是不是你屠杀的？是又如何？你们的宗师我都敢杀，你算什么东西？那你今天死定了！废话少说，赶紧上来一战！可可，这里没有梯子吗？少爷，要梯子做什么？没有梯子，那个兔子是怎么上去的？飞上去的啊！我操，飞上去！这鬼子真那么强？少爷加油，我看好你哦！有种，你给我下来！我怕我功力太猛，损坏了城墙。撒个！今日本座要将你一件一件砍死！何必这么麻烦？一招定胜负吧。好，拔剑吧！你的兵器呢？对付你还用不到兵器。哼，大言不惭！这家伙死到临头还在装呢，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李公子，一会儿林峰必然落败无疑，你是否有把握击退扶桑剑圣？我大周乃天朝上国，岂容外邦人逞凶？这个嫣然你放心，林峰死了还有我在，不会让外邦人嚣张。还是李公子有真本事。白凤，一会儿若是林峰遭遇不测，你务必出手救下。是，陛下。7月之约没完成，他想死可没那么容易。萧峰如此自信，应该不会有生命之危。不过我还是要做好准备才行。老夫走南闯北那么多年，从未见过像你这么嚣张的人。那你今天就见。废话少说，看老夫绝世剑招！大人，时代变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什么招数？大门吹雪可是堂堂剑圣，不可能会败！剑圣阁下，赶紧站起来啊！陛下，此疗气息全无，已经毫无生机了。林峰，你一招就瞬间击败了修名赫赫的扶桑剑圣。陛下，微臣早就说过，时代变了。绝对是假的，你肯定是作弊！你刚才明明是用了暗器才击败扶桑剑圣的。陛下，这传出去，恐怕胜之不武啊！成王败寇，何来作弊的说法？更何况暗器也是一门武学。李岩，你还敢质疑本世子？是不是也想吃我一招？林峰，你别乱来！哼，没意思，窝囊废一个，只会躲在女人背后。少爷，这是仙法吗？
太厉害了，一招就击败了扶桑剑圣。少爷，我厉害的地方还多着呢，以后你会见识到的。世子无敌，天下第一。看着火燎原，太阳临风逐渐，那段佳话竟改变，两人在这。林峰，你真是给了朕一个大惊喜，这是仙法不成？恭喜世子，一招灭杀剑圣，必将扬名立万。献丑，献丑。不必谦虚，此次除掉大患，扬我大周巍巍。明日，朕会在金銮殿上封赏你。多谢陛下。可恶，他肯定是施展了什么妖法。胜者为王，不论林峰使用了什么手段，朕只在乎结果。你真是我儿子？唉，老爹，你瞎说什么胡话呢？我儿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？你不会是妖怪变的吧？老爹，我早就说过，之前一直在藏拙而已，就是担心稍微展露实力就会石破天惊。唉，果然啊，早知道我就不暴露出来了。哈哈哈哈！林家出真龙了，小鹏，为父终于能放心回北境了。为何会这样？林峰那个顽兔明明是个废物，为何突然变得这么厉害？少爷，要不要我出手？就凭你，你是猪脑子啊！那小子现在连扶桑剑神都能杀死，你去送死吗？你死了不要紧，万一查到本少，你担当得起吗？对不起，少爷，是属下鲁莽。天塌下来还有为父在，慌什么？林峰的事我听说了，藏拙多年，心机深沉呐。藏拙？他之前的纨绔行径都是假装的。哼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一个人怎么可能短时间内变化那么大？可他明明是投机取巧。不管他用什么手段，绝不能任由他发展。大周不许有第二个镇北王。可那家伙有镇北王做靠山，如今又深得陛下器重。镇北王已被调往北境，至于陛下，还年轻得很。如今朝堂上，为父依然说了算。林峰想干涉朝政，还嫩了点儿。父亲打算怎么对付那小子？他不是揽下7个皇榜吗？如今才完成2个，总有栽跟头的时候。说不定下一个任务他就惨败了呢。父亲高见，到时候他难辞其咎，我们再落井下石。哼哼，或许下一个任务他根本就回不来。表妹，难道我真的看错了林峰？为何他突然变得捉摸不透了？可能只是运气好吧。要知道，他还有好几个任务没完成，他不可能次次运气都那么好。也对，他绝不可能有真才实学，次次成功必有蹊跷。1、2次的成功而已，他竟敢目中无人，又怎么配得上表姐你？骄傲自大，他迟早会吃大亏。我看林峰绝对不是一般人，表姐是你自己不要，可不要怪我抢哦。林峰，你制服扶桑剑圣，朕今日封你为武威将军。谢主隆恩。陛下不可！丞相有何意见？林峰刚被封为大学士，立刻兼升将军，恐怕难以服众。林峰可是击败了扶桑剑圣，还不足以服众吗？不过是击退了一江湖草莽罢了，算不得什么军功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老匹夫，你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你怎么不让你儿子去？朝堂之上，还轮不到你放肆！你也知道这里是朝堂，不是你丞相府。那我倒要问问，朝堂上谁最大？自然是陛下。知道就好。那陛下的决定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指手画脚了？陛下，臣以为此事尚需慎重，还望陛下三思，以保朝纲安稳。怎么不合适了？皇榜上写着完成任务可加官进爵，如今任务我已经完成，你想让陛下出尔反尔？说到皇榜任务，
你又完成了几个？上可是有时间期限。第5个任务，西山平息山寨只剩10天，你若是完成不了，又该当何罪？哼，说了半天，原来打的是这个主意，不就是平息山寨吗？用不着10天，2天我就可以搞定，并且不费一兵一卒。很好，年轻人有志气，文武百官都在场见证，看你如何2天内完成。林峰，你有10天时间，何必缩短到2天？你忘了7日之约？区区山匪而已，何必浪费我宝贵的时间？林峰，你恐怕还不知道西山贼寇多难狠吧？他们人马足有数千人，装备精良，大当家还是宗师级别武者，加上那里地势险恶，易守难攻。西山指挥使曾经派遣数千精锐兵马都铩羽而归。世子殿下，你最好考虑清楚，陛下没有危言耸听，那些山贼很难对付，10天时间都很仓促，否则那些大将早就接下任务了。我已经考虑得很清楚了，说2天就2天。好吧，既然你有信心，那朕便不再劝。朕可以调给你5000精锐兵马，助你完成任务。那倒不用，我早已准备好，势在必得。剿匪算不得什么大事，如何对付突厥大军才是重中之重。区区突厥铁骑而已，微臣保证打得他们屁滚尿流。哼，你若是真的击退突厥大军，朕给你封侯拜相不在话下。微臣可不是为了什么权势。哦，那你图谋什么？微臣那点心思，陛下应该知道。你找死！哼，男未娶，女未嫁，怎么就不行呢？好，若是你真能击退突厥20万大军，朕嫁你又何妨？陛下不要冲动。陛下金口玉言，就这么说定了。朕一言九鼎。如今已经是第2天了，那纨绔尚未有任何动静，老臣认为他分明是想抵赖，请陛下治罪。隔着老远都听到有人在说我坏话啊！我的本事又岂是你能想象的？我只要带几个人即可完成任务。劳烦白凤大人也跟我去一趟西山。世子疯了吗？几个人去剿匪，这跟送死有什么区别？册封将军一事，世子还是等到成功了再议。但若是失败的话，请陛下撤销他翰林大学士之职，并重重处罚。老匹夫真是会给脸上贴金呢。将军之位本来就是我的，还需要你来同意？你没有任何军功，有什么资格担任将军之位？行了吧，老东西，不要满口仁义道德。我就是想看失败，你敢不敢赌大一点？我若是失败，自愿撤出一切职务和爵位，贬为平民。但我若是赢了，只要你全家1年俸禄。贬为平民？好，我赌了。陛下见证，到时候林峰，你休想抵赖。到时候你就知道。准备好你们宰相府1年的俸禄。陛下，那微秦这就出发了。林峰，朕有必要跟你说清楚，西山那些贼寇可不是一般人，他们装备精良，训练有素，甚至极有可能与大势力有勾结，否则何以能猖狂如此？陛下倒是神机妙算，实际上我早就知道了。到底是什么势力，如此胆大包天？那些山贼背后的靠山，就是当朝丞相。李丞相敢冒天下之大不韪。我知道你们现在不会轻易相信，不过我很快就会有证据了。等我打下西山山头的时候。林峰，没有证据的事情可不能乱说，否则朕也不能偏袒你。知道了，女帝老婆。瞎叫什么？咱们还是说说丞相的事情吧。丞相那个老匹夫肯定会派人监视，我又岂会给他把柄？父亲，依孩儿看，女帝必然会暗中帮助林峰，绝对不能再让那小子占尽功劳了。为父早有所料，所以此次就派你带人前往监视。想作弊哪有那么容易？父亲，那些贼寇可不好对付，没有个1万精兵，恐怕都吃力不讨好。放心，那些贼寇会配合你的。为父可不是叫你真的剿灭所有贼寇，只是演一场戏。父亲英明，是孩儿目光短浅了。等那小子吃了大亏，回来受罚的时候，你再一举将西山贼寇拿下，
将军功收入囊中。有了功绩在身，娶长乐公主就更容易了。就算是女帝，今后也要任由我们父子俩摆布。林峰，就我们3人对付数千强大山贼，怎么，你怕了？你可是堂堂宗师呢。反正我是不会跟你冲进去白白折损的。你若是想逃，我倒是可以带上你。想逃的只会是这群山贼。少爷肯定会赢。真不知道你们哪里来的自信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来游山玩水。那些家伙，我不是教你们怎么使用了吗？就这些铁疙瘩，有这么厉害？好大的口气！我也想看看世子是如何大发神威。不就是想来看我笑话，或者监视我有没有作弊？好好看着啊，一会儿可别吓尿了。你若是被山贼乱刃打残，的确会吓到你的侍女啊。不过你放心，你倒下了，本公子会帮你照顾她。你们是什么人？给老子站住！我是站着呀，你眼睛没瞎吧？就你们几个人，叫我们数千精锐投降？有问题吗？我看你是脑子有问题吧！弟兄们，上，全部拿下！你个狗贼，不知死活！父亲乃是当朝丞相，你彻底完了！什么？你爹是李丞相？如假包换！原来是李公子，误会。想不到李公子还有一群山贼朋友啊！李岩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为何会认识这些贼寇？我根本不认识他！你当我们是瞎的吗？你一个山贼首领，会对别人点头哈腰？白凤，你觉得呢？李岩，你竟敢跟贼寇勾结，这是逆谋造反！哼，你们别诬陷我！少爷，我连宗师都随便杀，还用你保护？那可可岂不是显得很没用？哈哈，你怎么会没用呢？按我教的，使用那些武器即可。这群傻帽，老子倒要看看这些破玩意儿能够放出什么狗屁来！仙人在上，是我有眼无珠，请上仙饶命！林峰，你真的是仙人？你要是这么认为，也不是不行。不可能，为何会这样？我倒是觉得你们很快就要跪下。不要杀我！我父亲可是当朝丞相，你不能杀我！你和你父亲是不是跟山贼勾结？他们是你们培养的私兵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不说试试吧。一个毛贼头子也敢污蔑朝廷命官死有余辜！来人，将他们全斩了！爹，太好了，你终于来了！为父到了，无人能伤害你。林峰，是你证明了自己的本事，但何必处处与本相作对呢？你我联手，精诚合作，合作就算了，你想当我的一条狗倒是可以。混蛋，你找死！敢这么跟我爹说话？林峰，你信不信我现在就可以下令杀了你？陛下也不能拿我如何。你们敢欺负少爷，我打死你们！林峰，此次你立下大功，将军之位不会再有人能够质疑，我倒是要称呼你一声林将军了。找到证据了？确实有一些收获。找到证据就好，快让本相过目，看看究竟是谁与贼寇勾结。这些证据很重要，必须交给陛下。丞相想看的话，等回去再询问陛下吧。丞相果然是忧国忧民啊！林峰，据本相所知，你同时得罪了突厥国、高丽国、扶桑国。扶桑国的海军可是天下第一，纵横东海，连我们大周都束手无策。咦，你怎么知道我有铁疙瘩能开到海上？林峰，黄袍的最难任务就是歼灭扶桑国海军，留给你的时间不会太多。表姐，最新消息，林峰剿灭西山贼寇，大胜而归。什么？镇北王府根本没有多少兵马给他调动，他如何能够成功的？或许他真的隐藏有什么厉害手段吧？不可能！我知道了，肯定是我黄姐暗中帮助。真不知道黄姐被他灌了什么迷魂汤。不论林峰用了什么方法，既然能够屡屡完成皇榜任务，足以证明他的能量和潜力。我也要抓紧机会了。恭喜林将军凯旋而归。侥幸，侥幸。林峰，你就不要谦虚了，这里也没有什么外人啊。可我们也不算一家人啊。你要是愿意娶长乐公主，我们不就是一家人了？陛下，
能不能换一个啊？如今我们皇室嫡亲女性，除了长乐，只剩下朕与太后。你想换哪一个？那个，我们还是聊聊这次剿匪的收获吧。陛下，这是剿匪时搜索到的一些证据，的确证明那些贼寇与朝中大臣勾结。这些证据只能够处置一个兵部侍郎，根本无法指控丞相，顶多治他一个监管不力之罪而已。可明明李丞相有很大的嫌疑，丞相在朝中经营多年，党羽众多，根深蒂固。朕执意要治他的话，必然会引发巨大动荡。听说有几国蠢蠢欲动，朝中诸多大臣也对我相当不满啊。突厥国失去6座城池后，一直耿耿于怀；扶桑国更是素来穷凶极恶，在东海肆虐。因为这2件事，那些大臣就归罪于我。朕正要提醒你，明日朕在金銮殿正式封赏你，一些大臣恐怕会针对你，甚至当众弹劾。我可没有丝毫担心，真正让我在意的，还是突厥国和扶桑国的实力。哼，纨绔子弟，夜夜笙歌，早晚成人干。李丞相，此事到此为止。林峰上前听风。你接连立下大功，镇压贼寇，击退突厥铁骑，勇冠3军。朕今日特封你为冠军侯，封地9城，赏万万金。陛下不可！老臣要弹劾林峰，击退突厥绝不可能是林峰的功劳。老狗，照你所说，先祖打下的万里江山，是不是也要归还蛮夷一族？这是两码事儿。那我问你，北境安定是谁换来的？是我父王！我父王镇守北境，你却要治罪先父唯一的儿子，想让北境100万将士心寒吗？老臣附议，林峰功劳存疑，请陛下三思。陛下冤枉！诸位大臣可有事启奏？启禀陛下，突厥在北境频频进犯，妄图夺回那6座城池，北境大乱。还有，扶桑剑圣被击溃，扶桑海军在东海兴昂作浪，这一切都是林峰导致。本相弹劾林峰，请陛下将林峰收押，革职查办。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我为大周夺下6城，开疆扩土的奇力，竟成罪孽。若不是你击溃扶桑剑圣，扶桑国怎会拿东海民众泄愤？一切罪孽皆因你起。笑话！扶桑在东海猖獗多年，你怎么不说起治国无能？如今倒怪到我头上。北境素来安稳，若不是你，突厥铁骑为何进犯？照你的意思，大周应该把那6座城池还回去，还要跪着去给突厥赔礼道歉。林峰，你不用太过担心，有朕在，这朝堂上没人能动你分毫。启禀陛下，林将军送达的神药已治愈镇北王，北境大捷，奴婢亲眼所见。好，朕知道了。林峰当居首功。林将军，这是陛下赏赐的人参茶。将军恕罪，奴婢该死。放肆！你们在干什么？陛下明鉴，真的是误会啊！白凤，朕是叫你给林将军，可没让你现在就太惯他。陛下，真不是您想象的那样。林峰，你若真的看上了白凤，朕今日就将她给你。陛下，奴婢配不上。林将军乃是人中之龙，盖世英雄，难道还委屈了你不成？你能成为他的妾室，已是万幸。奴婢谢陛下隆恩。林峰，朕已将白凤授予你为妾，但你切记莫要因为私情耽误国事。我要是拒绝了，他指不定要难过多久。再说了，面对他这样的人，谁能不动心呢？臣恭敬不如从命，多谢陛下赏赐。少爷，柳如也来了，要回绝吗？让他进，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民女见过世子殿下。户部尚书千金，可不是什么民女。殿下还在为之前的事怪罪如也。你跟李大公子不是亲密的很吗？
我是被逼无奈，他爹拿捏我爹前程，但我有底线，绝没让别人碰过。这是我的手工诗，我发誓。谁知道是不是你自己画上去的？这是丞相府贪污铁证，算投名状。真有魄力，你爹也参与其中。你拿这个给我，这是坑爹啊！殿下已是陛下心腹，只有殿下出面，才能保我爹一命。你怎么就敢把命赌在我身上？凭直觉。你很聪明，我很欣赏。那就看看你其他表现如何了。妾身明白。陛下，临风妄谈之源，10个人党突厥，无稽之谈，请派王统领全权统御北境。末将领命，迟则生变。臣等附议。捷报！天大的喜事！快说！林世子大破突厥铁骑，取得完胜。10人如何得胜？细细说来。林将军天人转世，10人打得10万铁骑，溃退千里。不可能！10人怎敌10万？狗奴才！敢撒谎！卑职发誓，无半句虚言。消息传开，谎言自破。丞相希望北境沦陷不成？休要血口喷人！击退突厥绝不是你的功劳。凭什么？就凭你那张狗嘴！满朝文武来评理，谁信10人退10万？1万人退10万都是奇迹。本相怀疑你勾结突厥。休要污蔑林将军，我从头到尾亲眼所见，治好王爷的药也是他给的。10万将士皆可作证，难道他们也撒谎吗？林峰上前听风，连立大功，朕封你为冠军侯。恭喜世子，恭喜王爷！此次大破突厥铁骑，扬我国威，陛下一定重重有赏。哈哈哈，小风，想不到你拥有这么多神奇手段，若不是你的灵药救治，为父这条命恐怕都撑不了多久了。父王为国为民，功勋卓述，必定会长命百岁。这一次大获全胜，可没有为父什么事，全部都是依仗你一个人的功劳，否则后果堪忧。你才是大周最大功臣。可是北境这么多年的安定，却是父王征战沙场换来的。王爷和世子都是大周的功臣，世子更是惊为天人，接连完成皇榜上的任务，堪称奇迹。既然提到皇榜任务，小风，你虽然手段通天，但对待扶桑海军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他们的船舰可是天下第一，纵横东海无敌手。据说近来他们还研究出了火炮，一击就能够打沉一艘大船。呵呵，他们那些火炮就是破铜烂铁而已。我已经想到办法对付他们了。当真？世子，这海上作战可不比陆地，你有多少把握？少爷可是天上神人转世，就没有少爷办不到的事情。还是可可冰雪聪明，区区扶桑鬼子，挥手可灭。扶桑使臣到！让开！我是来找你们女帝的，其他人没资格跟我说话。外面的侍卫怎么回事？为何让一条狗跑进来了？景上，这小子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大人，他说您是狗。阿哥，敢骂我？大人，骂你的是那小子。气死我也！你死定了！大周女帝，我命令你立刻下令处死这个臭小子，一定要将他剁成肉酱！真是可笑，一只傻狗
还妄想命令我们女帝陛下。女帝，你到底下不下令？朕不下令，你又如何？你忘记我们两国的友谊了吗？这个卑微的蝼蚁，胆敢侮辱我，就是在侮辱你们皇室。朕从未听闻如此荒谬的说法。你想清楚了吧？破坏我们两国友谊，我扶桑海军可就不会再保护你们东海那些贱民。林峰，你还不立刻跪下向太政大人道歉？想把大周东海的黎民都害死吗？老匹夫，厚颜无耻，黑白颠倒，令人大开眼界啊！哼，是你不分尊卑。太政大人是什么身份？那可是扶桑国万人之上的存在。刚才这说什么你没听清楚？在我们大周眼里，我们黎民是贱，他是尊。本相可从未如此认为，是你血口喷人。女帝，你还不马上命人将他拿下？绝无可能。女帝，你确定不按照我说的做？若是我们君王震怒，随时可以踏平你们东海地区。陛下，还请以国事为重，只是处置一个林峰而已，就可以换来我们东海地区的和平。李丞相，你怎么能颠倒是非？更何况侯爷还是大功臣。朕可以替林峰刚才的冒失赔偿你些许金银珠宝。不，我不仅要你处置了他，你跟旁边这个女人都要嫁给我们君王，如此才能够平息我们扶桑的怒火。可恶！不要冲动，一旦伤了太政大人，那事情就不能挽回了。你们最好听从李丞相的劝告。哈！白凤，我的刀呢？什么刀？我只有剑。剑太快了，让这结束太快，简直便宜了他。不错，打人会很疼，又不至于马上打残。臭小子，你要干什么？住手！你不是想让我们女帝嫁过去吗？再说一次！不敢了，快停啊！我的手都快废完了。反正也是一身贱骨头，干脆敲碎玩去吧。混蛋！你敢这么对待太政大人？疯子，你闯大祸了！到时候扶桑大军进犯，大周岌岌可危，你将成为千古罪人。陛下，末将提议立刻将林峰缉拿，用他给扶桑国赔罪。两个贪生怕死的老狗，人都当面亵渎陛下了，你们还不敢吭声？我们自然会维护陛下，但不是像你这般不计后果。还在道德绑架呢？谁说我寻死了？区扶桑海军，我抬手可灭。陛下，这个家伙就是个疯子。好，朕相信林峰。陛下，你是不是被灌了迷魂汤？扶桑海军何其强大，天下无人能够抗衡，还反掌可灭，简直是无稽之谈。当初我接下皇榜上的所有任务，你们也觉得荒谬，结果呢？我也相信侯爷，我是亲眼看着侯爷过关斩将，一路横推。每一次无数人不相信的时候，侯爷都能力挽狂澜。哼，他数次战斗都是在陆地上，可不是在海上，这能一样吗？你自己无能，不要也把我想的跟你一样。林峰，朕派你前往东海，全权统领大周海军，随时迎战扶桑。陛下，此事不能儿戏，一旦战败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陛下，我不需要什么海军，就带着之前那10名护龙卫就足够了。又在空口说胡言！末将何时骗过陛下？扶桑海军最好不要出现，否则叫他们永沉东海。好，朕全力支持你。白凤，将这2个欺君犯上的蛮爷压下去。女帝，你一定会后悔，你们大周完蛋了！白凤，他再乱吠，就把他舌头割了吧。是，侯爷。将林峰缉拿，送去扶桑国赔罪，才是明智之举。请陛下三思。哼，朕意已决，
退朝。唉，陛下，你完全不必有这么大的压力。林峰，你的确是冲动了，对付扶桑国完全可以从长计议。刚才那扶桑狗都欺负到陛下了，我如何能够坐视不理？没有当场斩了他，已经算克制了。爽是爽了，但也彻底跟扶桑国决裂，这一战恐怕难以避免。这一战本来就势在必行，扶桑海军常年祸害大周东海，就算他们不来，我都要主动出击。林峰，你真的有把握？刚才不是冲动？我说我是冲冠一怒为红颜，陛下信吗？若是你真的可以解决掉扶桑国这个大患，朕与你即刻完婚。什么？我可不是挟恩图报之人，如果陛下真心喜欢我，倒是可以另当别论。还是说说正事吧，你对付扶桑海军需要朕提供什么帮助？钱越多越好。你是要扩充兵马，还是打造大船？不，我是直接购买一艘举世无敌的战舰。如今海上最强的战舰乃是扶桑国的君王大舰，其他国家或许也有强大战舰，但根本不可能卖出去啊。他们那些战舰就是垃圾而已，我怎么可能买那种玩意儿？我要买的战舰对于当时而言，相当于仙器。真能花钱买到仙器？很快你就知道了。好，国库的存银并不是很多，不过朕会尽量满足你。我不需要银票，最好是珠宝、古董字画，有多少要多少。那些玩意儿也不值多少钱吧？其实仙人就喜欢这类接地气的东西，所以价值很高。事不宜迟，你带着朕的令牌收集珠宝古董吧。除了那几件传国宝，其他任你挑选。女帝果然有魄力。国难当头，留着那些财宝又有何用？放心吧，陛下，你很快就会发现，这些钱会花得非常值。表姐，林峰击退突厥铁骑，大获全胜。刚刚陛下将其封为冠军侯。不过是依仗镇北王的力量而已。真不明白皇姐被他灌了什么迷魂汤。刚才外邦国有大使臣到来，结果林峰在金銮殿上将大使臣教训了一番。如今外邦国皇室震怒，大周将面临巨大危机。此事我刚刚也得到消息，那使臣太可恶，被林峰教训是活该。表姐，你不觉得很解气吗？糊涂，这根本就是莽夫！以我们大周如今的力量，完全无法抗衡外邦水师。林峰，既然能够屡屡创造奇迹，我看这一次未必不能再次成功吧。信心不过是骗人的把戏。我的探子回报，他正大量搜刮宫内的珠宝古董，说不定是要跑路。不行，我一定要阻止他。林峰，你给我站住！何事？虽然我都不知道你用什么办法欺瞒了陛下，但我不会任由你窃取皇室的财富。林峰，你得罪了外邦国，不去认罪伏诛，反而骗取经费，真是卑鄙！好狗不挡道，我可没有闲工夫陪你们瞎扯。你不过是依仗了你父王的力量，凭什么得到封赏？哼，没错，我已经通知我父亲，不会让你得逞。也就你把这种废物当成宝。任凭你如何巧舌如簧，都改变不了得罪外邦国的事实。一个弹丸之地的愚蠢小国，灭他不费吹灰之力。我看你如此着急收刮财宝运出宫，分明是想畏罪潜逃。谁说我要逃？我早已准备好秘密武器。好大的口气！无论如何，本相也要调查清楚经费去处。来人，拦住他们！你们似乎忘了，我是天下第一强者，不怕死的
尽管上来好了。卑鄙！你居然动用暗器！哼，胆小如鼠。你别乱来，我可是一朝丞相。我这个暗器可是不长眼睛的，谁若是乱动，出现了什么伤亡，可不要怪我。林峰，你的秘密武器在哪儿？就让你们见识一下好了，好好跟在我屁股后面。林峰，这就是你花费重金打造的战舰？没错，此物才是真正的海上霸主。陛下，这玩意儿绝对是废物！陛下，你被骗了！陛下，此物一看就是金铁打造。众所周知，铁器只会沉入水里，只有木质打造的船只才能够在水上航行。林峰，你是何居心？此物一进海里，肯定会沉船。白痴，别把自己的无知拿出来炫耀。你还敢强词夺理？我自己就在船上，若是会沉船，难道我要自杀不成？黄姐，你不要轻易相信他。无妨，这里只是海边，若是有危险，完全可以逃离。此物还真是神奇。陛下，这也不能证明什么，或许林峰是用了什么妖术。此物最多能够悬浮，难以航行，更不用提作战。是啊，陛下，最新探子回报，外邦水师已经出发，过不了多久就要进入我们东海区域。侯爷，战舰已经准备妥当，随时可以发动。好，你们俩还真是冰雪聪明。少爷，太复杂了，我们也只是会点皮毛而已。哈哈，只要会开炮就够了，保证那些外邦水师一发入魂。果然是个纨绔，骄奢淫逸，天价经费就打造了个破铜烂铁。林峰，外邦水师已经出发，很快就要到达，你还有心思贪图享乐？废物！你想死可不要拖累我们！林峰，你的战舰真能对付外邦水师？听闻外邦国此次可是出动了30万水师，就怕他们不敢来。只要他们敢出现，我抬手就可以覆灭他们。你就使劲吹牛吧，一会儿等外邦水师来到，恐怕你马上会被吓得屁滚尿流。是吗？外邦水师已经到了，为何我还没有任何尿浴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哪里有什么敌军的影子？陛下，你一看便知。真的是外邦水师，而且还出动了君王大舰。啊！黄姐，为何我们都看不到？你使用此神物便可观看。还真是外邦水师，这是什么器物？为何能够看到这么远的景象？这是我的宝物，名为望远镜，功能如同千里眼，可以清晰看到千里之外的景象。哼，我看你分明是拿着国库的钱，耗费高价购得，是吗？那你们丞相府出个1万两黄金好了，我卖一个给你们。言儿，不能让他狮子大开口。爹，陛下对此物可是非常喜欢，何况拥有此物，在战场上绝对可以料敌先仙。这倒是提醒了为父，此事有陛下作证，你若是反悔，就是欺君之罪。放100个心，你们想反悔都不行。哈哈，不过记住，我不要银票，只要黄金。1万两黄金放到现在价值数10亿，这两个机灵鬼居然拿来买个望远镜。陛下，外邦水师距离已经不到800里，恐怕数个时辰就要到达。陛下，我们还是立刻撤退，死守内陆，或许还能够抵抗。难道就眼睁睁地看着外邦水师霸占东海域？放心，
他们根本靠近不了。林峰，这一次朕把一切都压在你身上，你可千万不能让朕失望。空口说大话，谁不会？陛下，虽然有望远镜能够料敌先机，但依旧要靠综合的战力。如今船上没有任何海军，拿什么抵挡？就算调动附近海域的将士，也不可能抵挡得住。皇姐，丞相说的有道理，你乃万全之躯，切不可留下冒险。我们还是先行撤离，再从长计议。我说了，他们到不了，就是到不了。呵呵，你这艘大铁龟一直不敢深入海域，我看是根本不能在海上航行吧？还妄图对抗扶桑国的君王大舰，真是痴人说梦。你口口声声说君王大舰不能靠近，可它却不断的飞速开来，你不觉得是在打自己的脸？那是因为太远了，我怕你们看不到。今日就让你好好见识一下，什么才是天下无敌的战舰！快看，君王大舰到了！打爆那艘破船只需要一个呼吸的功夫，何须着急？哼，我看你是居心叵测。陛下，幸好老臣有所准备。来人，将太政大使臣请上来。此人被押入天牢，为何会出现在此？丞相是何意？想造反不成？陛下，一旦扶桑海军到达，这就是我们手中的底牌。只要太政大人威恙，我们完全可以与扶桑国和解。丞相，你敢不征询朕的意见就放出重犯，意欲何为？情况紧急，老臣别无选择，一切都是为了大周。陛下，如今不是责怪我父亲的时候，君王大舰马上就要降临，还是先解决眼前困境吧。是啊，皇姐，扶桑海军若是大举进犯，将是大周的灾难。现在知道害怕了。哼，想何怪？必须宰了这小子！还有女帝必须嫁给我们君王，船上其他所有女人也要为奴为婢，哈哈哈哈，否则免谈。